得有力气变成末世。有些人生病的时候，我得有力气把他拖到医院去；还有些人大半夜在街上耍无赖不肯回去，
我得把它背回家吧。这个状态，估计要10到100岁吧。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东西。它是一个这个牌子 Laundry 的 Laundry Bag， 然后它是我在一个他们家的 Giveaway 里面赢到的，然后我赢到的是4支他们家的 Softener， 还有4包他们各个不同香味的 Softener 的 Refill Pack。来，我来开给大家看一下。他送给我的时候，来的时候就是这样，4支，然后这个大支的和4包这个小包的 Refill Pack。你现在看到只有3支，因为其中有1支我把它送给我的 housemate。这4支分别是这个 Classic Floral、Classic Fuel， 这是 Romantic Flower， 然后另外一个那个绿色的是我给我 housemate， 这支是我以前自己买的，它叫 Number 7。我很喜欢他们家的 Softener， 是因为味道很香，所以我一直也有在用。然后这是他们的洗衣用的 detergent， 这不是 Softener。Classic Floral， 我一直都有在用，这个很像荔枝味。这个也是他们的那个detergent laundry wash 的 refill， 这个也是我自己买的，然后现在这个 refill 也要用完了。一开始我在店里面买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味道 Number 7它是最香的，所以我一直以来都买这个味道。但是因为我赢得了这个 giveaway 之后，我不是4个香味都有了嘛，我就试了一下，我就每一个香味都试了一下，我得到的结论是我最喜欢的是这2款 Romantic Flower 和 Classic Fuel， 所以我以后要买的话，我可能就会买这2款。白色的这个其实也还不错啦，但是就没有什么特别。我很喜欢这个橘色和粉色的这2个，它是连这个 laundry bag 一起送的，但是 laundry bag 对我来说它有一点太低了，然后如果你要放在桌上的话，它又好像有点高，然后又有点占位置，所以我就打算把它放在这个桌子底下当 storage 就好了。这是我在上个影片里面有提到我很喜欢的一个 diffuser， 我觉得它便宜，然后又好用，比起我用了一些其他大的牌子，我觉得它的扩香更好，然后价钱也更 affordable。我用的是那个 Freesia 就是气质小苍兰，这个1瓶可以耐大概2个月，所以上一次我第一次开这一瓶的时候是7月初，现在8月底了，这个也差不多要完了，所以我就先买了新的这个，我来开给大家看。它是一个这个罐子和5支这个 stick，
它的香味是前调是苹果、葡萄柚，中调小苍兰、铃兰，然后最后的香是木质香、香草。我觉得苹果真的还就是蛮有苹果味道的。平时我下班回家一打开房间门就会闻到那个苹果的香，我很喜欢。然后这个你要扭开，它里面有这个白色的这个塞，就5支，我觉得5支刚刚好。如果你不喜欢那个香味太浓的话，你可以放2、3支，但我平时都是5支一起放完，就跟那个一样。这是我的睡前读物，就是《月光变奏曲》嘛，我很喜欢的一个电视剧。我看了剧，然后决定买它的原著小说来看，而且看了过后，我就觉得电视剧算是很还原小说了吧，很多场景都有写进去了。今天去上班的时候，我在上班的空闲时间去了一趟屈臣氏，我是要买自己的就是一些日常用品的时候，然后我看到了这个东西，它是那个花王的蒸汽眼罩，这个是新的香，叫 Japanese Cypress Scent。我平时很常用蒸汽眼罩，你看我的床旁边都会备有这个，这是那个原味的。这个是樱花香，其实我觉得樱花香还不错，比起樱花口味的食物很雷，但是那个蒸汽眼罩其实还可以，所以我想试一下这个日本柏树的香味。我不知道这是不是新款，但是反正是我第一次在屈臣氏看到，所以就买了1盒试一下。而且它的这个每一个袋子的图案都不一样，给大家看。我觉得它的那个袋子的设计也做得就是很好看，很日式。今晚我试着用一下，有一点期待。顺便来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床旁边这个袋子里面装的是什么。这一袋就是蒸汽眼罩，然后这个空的里面就是我睡觉的时候装手机，然后里面这个新的这一盒蒸汽眼罩，然后一个耳机，还有一个那个发圈，然后旁边有一个这个网格的小袋子，我装了3样东西，一个就是这个发圈，这是一个喷雾，它是 Portable Fabric Mist， 是 Muji 的，这个我忘了多少钱，反正不贵。还有一个就是唇膏，是那个曼秀雷敦的唇膏，这个口味是 Rich Honey， 但是我个人不是很喜欢这个口味。